姐妹们，这是什么呀？我最爱的吐司呀，没有之一啊！我吃过这么多的吐司，真的就他家这个吐司，我是百吃不厌的。这个是我已经吃了3年多的吐司了。其他家呢，你像那个舍里家的，我会不断的买，但是不会像他家似的，就是不能缺，我就不能缺，冰箱里必须囤的一款。你看啊，有这个椰椰紫薯的，还有这个抹茶蔓越莓的，南瓜提子的，还有原味的。4种味道，我最爱的一直就是这个抹茶的，然后有一阵子喜欢这个南瓜提子的，现在我很爱这个椰椰紫薯的啊，就是好吃香。然后不管你是烤一烤，把它烤酥脆了吃也好，还是说你就是把它化了冻，然后这么啃着吃也好，有嚼头有韧劲儿，然后它是一个咱们减脂期很好的一个主食的来源，就是慢碳水嘛，对吧？就所谓的粗粮慢碳啊，这个就刚刚的啊，姐妹们。有那么4、5个姐妹问我它有没有活动，有，它有2个不同的活动啊，就跟吐司有关的2个不同的活动，一个是那个学生价的那个啊，33块9，然后1箱吐司一共是12片啊，然后还送6个他家的那个就是没有馅的这个欧包啊，一共3个口味，6个欧包，学生价1箱吐司，然后送的6个无馅的这个欧包的啊，是这个样子的，有葱香味的，有抹茶味的，还有他家那个原味的，这个是葱香味的，就是葱啊，葱就那个样，很有嚼头，就那种，你吃他家的那个欧包夹心欧包那个面皮啥样，它啥样，就这个样子的啊，这是葱香味的。我吃的这个葱香味的有点像他家那个金枪鱼味的那个感觉，还有这个抹茶味的，抹茶味的打开就是他家那个吐司的味道。抹茶的上面有点蔓越莓一点点，打开就这样子，很有嚼头，就这样的啊，就是他家这个抹茶的欧包做的真正不要的了。这个呢就吃到微微有一丢丢甜，他家这个葱味的呢就是有一点咸啊，有一丢丢咸啊，就跟它比起来的话很好吃。抹茶味的就是香。你想想，我吃了3年多他家这个抹茶片子都没吃够。然后第3个口味的呢就是这个燕麦原味的，这个呢是提子，就是那个葡萄干，看。很有韧劲儿，他做的真的刚刚一点，试试吧啊，姐妹们，就这个。你在干嘛？这也是微微，你看看。好了，姐妹们，送的6个啊，3种口味，抹茶的、原味燕麦的，还有这个葱香的。抹茶的最好吃，第2呢是这个原味的燕麦的啊，然后葱香的是我其次喜欢的，就不大喜欢葱香的，就像我不大喜欢金枪鱼的味一样。就这样的啊，1箱吐司再加上这6个欧包啊，33块9，合适吧？啊我。然后还有一个活动呢，是29块91箱，然后送你一个大的，送一个100克的紫薯麻薯大欧包杂粮包啊。如果觉得合适的姐妹可以看一下这2个活动啊，不一样。其中这个学生价33块9里面呢，还有一个就是没有吐司的，就是他家那个奶酪欧包和巧克力欧包啊，33块9到手是10个，6个奶酪味的，4个巧克力味的，大家看看哪个更合适啊？如果觉得只想吃吐司呢，那就从那个2个链接呢吐司里边去找啊。这个吐司真的香啊，真的香！这个粗粮慢碳水的这个吐司，一顿饭你吃2片刚刚合适啊。不管你是烤一烤，或者是说拿着它蘸酸奶都合适啊。这些口味大家都可以尝试一下哈，尝一遍你就知道妈妈说的是哪一个好吃哪个好吃，看看你的口味和我的一样不一样啊。好了，姐妹们啊，一个是到学生价那个哈，是到2月28号这个活动结束。那个29块9送一个大的大杂粮餐包的那个呢，是到27号晚上的0点，所以大家看看啊，有需要的赶紧去搂吧。好了，姐妹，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咱们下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暴夫干炒墙，减脂期主食，指甲囊抹茶吐司。